大家好，我是爱元神。我今天继续带给大家新穹铁道开拓友谊魔法活动同号的统王下一同。好，今天是开拓语音魔法的最后一天，来，我们开始挑战。这里我们选择两个试用角色，停云、霍霍，然后呢，就可以开始挑战了。这一关呢，我是不建议去挂机的。挂机他那些 AI 都比较智能啊，后会都是打这些小怪啊，干这个伤害打这些小怪上面的话，那个 boss 就打不掉了。哦，然后这里听云啊使用战技去给佩拉啊制服，然后佩拉使用战技，佩拉多使用一些多去使用战技还有中介机啊，然后去召唤小桶啊，去给小桶升级啊，然后呢小桶变成究极军桶之后呢，它会有两发类似于强暴补攻的啊，它主要的伤害就来自于那两发强暴补攻，所以呢我们这里多给佩拉一点战技以及终结技啊。好，这里看这小桶它的这个强化补的伤害非常高的，这里霍霍开大，哎，佩拉还没出嘛，干这个强化补攻时，对啊，打这个波子身上很痛的啊，千万不要浪费在这些小贩的身上，我有敢抢，那个 AI 只不懂得把这些强化普攻打在波子身上，所以的话这个关卡的奖励是不能全部拿完的，虽然也能拿到全部的星穹，但是后面的奖励一定是拿不完的。好，这里佩拉使用了凶解技啊，霍霍普攻，然后小董平 A， 这里听云干虾使用一下战技，哎，然后使用终结技，哎，佩拉去冲向哪？佩拉，然后使用终结技，出去往狮王标记金火，记住好，就是哎，小董的中能，然后小董呢，充满能之后会立即行动一次。贝姐呢有两次的强化补攻，我们这个打在霍子身上，霍霍这里改一下终结技。哎，佩拉使用战技，然后再使用终结器，敌方数据输出收网标记激活，接下来就是云化的感激时间了。然后霍霍再使用补攻，这里也升补攻。好，然后这里小董平 A 一下，然后还合我一跪，然后停也是使用一下战机给佩拉，然后冲万千，然后使用终结器给佩拉冲暖。好，小董使用强化普攻打一下这个 boss 给他收掉，然后这时使用强化普攻收掉这些小怪啊，这小怪其实血量也挺厚的啊，还是不好打啊。等下这血量很瘦，打了那么多次才收完，那这前面的还是比较简单的，我们就看后面的。后面的其实也是让银之以及佩拉多使用战技开大啊。这里我们选择上一个试用角色银之连云霍火，然后开始挑战。好，首先我们使用强化补攻打在这个银中尉官的身上啊，然后呢田云使用战技，哎，是符啊，佩拉使用战技，好，佩拉这里使用终结技，哦，不是紫金，接下来就是我们给小董充能，一下拿行动一次，好，这里银之使用一下终结技，捍卫银河中的北，哦呵，好，再使用一下战技，然后再使用一下终结技，哎，小董充满，动能点充满之后，他不会立即行动了。然后会有这个强化普攻，这个强化普攻打在这个 boss 身上非常痛，霍霍这里平 A 一下，好，小董平 A， 哦，田云也是平 A 一下，田云使用终结技，可以给佩拉也可以给那个银之啊，充能，看血的能量比较多，哦，接下来就是明化的反击时间了，呵呵，这里银之使用战技。然后林芝使用终结技，有功捍卫银河中的北啊，
还是小董使用强化品，哎，啊，强谱，那这里浪费了一个吧。破破使用助力器充能，然后佩拉斯蒂使用一下战机，然后再使用一下助力器。别，敌方数据99收网标记进货，然后银子呢，接着使用一下助力器，那小桶就充满了。充满之后，他就可以立即行动了。这里货货品 A， 小董品 A， 然后田营使用一下品 A， 咨询其影子使用战机，再使用助力器喊问银河金的北。好，小董会有一个强化补攻，佩拉使用战机。61多号货货使用品 A， 佩拉使用助理器，敌方数据99收网标记金火。接下来就是然后呢，小桶乖立即行动，然后田云使用终结技克言岂能不招，就与其这位佩拉充能。好，田云使用战技赐福，然后佩拉使用终结技，接着呢，影子也使用终结器，先让小董行动完，然后这里给这个强化滚给他 boss。影子先使用终结器，然后再使用战器。我们看小董上现在是有一点充能的，我这里还是选择补攻一下，佩拉使用战机。好说，好，还有三个小怪，这个小怪要收掉啊。佩拉直接使用终结器吧，给小董充一点能。哎，小董立即行动一次，然后这里点一补攻，然后再给佩拉充能，外切隐形红。好，然后银针直接使用终结器吧。这里小董的两只强化补攻都可以加了这个小怪。好，刚才这个小怪非常弱啊，你们打不动，一些小董才能打动的。反正这里佩拉直接使用终结器。这个萨姆他的行动非常慢了，所以让他去释放到的弱点的话，让他不守弱点很难，所以我们就尽量的去让佩拉多使用战技啊，多开大，以及银之使用战技开多开大，然后用小桶的强化普攻来把这个萨姆的血量把它削减，把它打掉。我们本身是没有什么伤害的。这里听银使用一下战技，好，然后银之使用一下终结技，然后听银使用终结技，就因为大家点银之吧，然后银之让佩拉使用一下终结机，让这个小桶立即行动一次。好，小桶学着有强化普攻打在萨姆的身上，然后银之直接使用终结机啊，这一切都内很顶级。接着呢，小桶平安一下，别，好，银之使用战机，然后再使用终结机。反贵，再给小董冲下能。这里银子直接使用终结机，给小董冲一下能。小董会立即行动。他这里有强化木工了，想先打出强化木工啊。好，这里我们停音普攻一下，不要佩拉使用战技，佩拉使用终结技，敌方数据数据网收网标记金火，给小董冲下能。好了，一个动能点不多，然后这里使用下战技，破破使用下终结技，然后看一下田晕，田晕使用终结技给佩拉充能，给各位古奇隐形红，然后佩拉使用终结技。好，这里先打出强化补攻，佩拉使用终结技，击完毕，收网标记激活。接下来就是愉快的反击时间了，
小董这里岛内好饮食使用下充电器，喝杯。小董这里平 A 一下，遵循骑士的饮食使用战机，再使用充电器。汉摩尔银合金各杯。那这样的话，上姆的一阶段就被打掉了，还剩下二阶段。二阶段还是一样啊，把小董的小号普攻留给萨姆。里佩拉使用充电器，让数据收集完毕，收网标志激活，然后银之使用充电器，机器减了。是，再一次见到那好汉魔银被尊本美，顶音普攻一下，打的还是以和为贵，然后把充电器给到银之或者是佩拉，我这里选择给到银之。因为佩拉是下个行动的嘛，他在使用下战绩，他的终点机制怎么出嘛？我这里佩拉使用下战绩啊，没出嘛？要银之直接使用终点机啊？合金戈北，小董充点囊，佩拉直接使用终点机，收网标志金，又给小董充点囊。好，过户我这里平 A， 然后使用终点机。好。这银之这里好，先使用强化普攻打在这个上本身上。好，银之先使用一下战绩，然后再使用一下终点器。好，不会您合金个北。好，小董这里平 A 一下。好，银之直接使用终点器。小董平 A， 别。客人岂能不招待，体育也是平 A。再看一下，刚好那上本打下我们的佩拉，使用战绩就能够充满囊。然后使用终点器，刚好啊，刚好小董可以充满囊，然后收掉他的上门失败。好的，我是热诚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